如今，普通的猫猫狗狗已经不能满足人们的需求了。这位主人就养了一只大蜥蜴当宠物，每次看见主人回来了，就会立马跑出来迎接。这撒娇卖萌的哪里是凶猛的蜥蜴，明明是只大狗嘛！不过这颜值嘛，还是有待提高的。但如果是夜猫子主人的话，猫头鹰也是不错的选择。猫头鹰喜欢在夜间出没，因脸部酷似猫咪而得名，而且它非常喜欢向主人撒娇，再配上一双圆溜溜的大眼睛，简直能迷倒一片人。视频中的主人正躺在椅子上玩手机，猫头鹰睡醒后发现主人还没睡，屁颠屁颠的跑了过来，见主人没搭理自己，便用嘴轻轻的啄主人的手。臭主人，电视有我好看吗？你陪我玩吗？猫头鹰一脸期待的盯着眼前的主人，大人不忍心拒绝的，不停的用头蹭主人的手臂，这也太萌了吧！主人一脸无奈的抱着猫头鹰，真是败给你了。小伙伴们喜欢呆萌可爱的猫头鹰吗？欢迎分享看法。